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加密星球。上期我们聊了 DeFi 是什么，以及它为什么有可能成为金融世界的未来。这期呢，我们将更进一步带你认识5个最适合新手小白的项目。先看一组数据，根据 DeFi Llama， 目前 DeFi 市场的锁仓量 TVL 已经接近了1500亿美元。面对这样庞大的生态和数字，新手呢往往会想，我该从哪里下手？会不会操作很复杂？会不会资金被长期的锁住？别担心，今天呢我们会结合 DeFi Llama 的排名，再加上新手的友好度，挑出5个最值得关注的项目。它们几乎涵盖了 DeFi 最基础、最核心的金融功能。在正式介绍之前，先用一个类比帮你快速的理解。在传统的世界里面，有证券交易所、商业银行、基金公司、储蓄账户，还有主权的财富基金。在加密的世界里面，也有一套完全去中心化的版本，没有老板，不停运，规则写在代码里边，全球24小时随时可用。今天的5位主角是 Uniswap 去中心化的证券交易所 Ivy 去中心化的商业银行 Lido 去中心化的基金公司 Compound 带分红的储蓄账户 Sky MakerDAO 去中心化的货币发行机构加上主权财富基金。这些项目呢，操作门槛低，界面直观，流动性也强，安全性也很高，非常适合新手从0到1踏入 DeFi 世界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从第一个项目开始，看看它们的功能、优势以及所需要注意的风险。第一站 Uniswap， 它是 DeFi 世界的证券交易所，但没有柜台，没有营业时间，你也不需要去开户，你只需要有一个加密钱包，比如说 MetaMask， 就能直接在链上买卖加密货币，甚至还能当交易所的股东，分享手续费的收入。Uniswap 诞生于2018年，是首个成功验证 AMM 自动做账模式的项目，开启了去中心化交易所的新纪元。它长期占据 DEX 市场超过 50% 的交易量，多次刷新日均交易量和手续费收入记录。在2023年的中期，市场份额一度高达 66% 到 70%。 虽然后来呢有更多的 DEX 交易所入场，但截止2025年的6月，仍以约 40% 的份额稳居行业龙头，远超其他的竞争者。它的治理代币 Uni 自2020年空投以来，市值累计达数十亿的美元，对 DeFi 的治理模式产生了非常深远的影响。普通人怎么玩呢？最简单的玩法，一键换币，你可以用稳定币换到你想要的其他的加密货币。打开官网，连接钱包，选择交易对，比如说 USDT 到 ETH， 输入数量，确认交易，几分钟以后，新币就能到达你的钱包里边。在 Uniswap 上几乎可以搜索到任何 ERC20 的代币，但你需要注意，可能会遇到假币或者是骗局，必须核对代币的合约地址，最好从项目方的官网、官方 Twitter 等渠道获取。比如说我输入 Worthy 就会出现几个版本的 Worthy 代币，所以一定要注意一下。如果你想更深入的玩 Uniswap， 那你可以做事赚钱，选择一个交易对，比如说 ETH、USDC， 按比例的存入2种币，别人用这个池子交易，你就能按比例的分手续费。它的优势呢，相比于中心化的交易所，比如说币安，无需注册，无需上传身份证，隐私更加安全，资金呢始终在你自己的钱包里边，属于自托管，交易也非常透明，所有的细节都写在链上，没有任何的暗箱操作，完全开放，任何人都能做流动性的提供者，不用平台审批。当然也有一定的风险，比如说做事可能遇到无偿的损失，币价的涨跌造成潜在的亏损，小币种的交易量低，容易滑点大，成交价偏差。链上交易呢需要付 gas fee， 网络繁忙时费用也会更高一点。这样听起来你应该能想象得到， Uniswap 不只是你链上的交易所，更是一个你可以参与经营并获得分红的开放市场。但一定要注意它的风险。
第二站是 Ivy， 它是 DeFi 世界里面的商业银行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像存定期一样，把 ETH、USDC、DAI 这些数字资产存进去，每秒都在计息。需要用钱的时候呢，还能用这些资产做抵押，立刻借出其他的币种，非常灵活，没有排队，不用办卡，没有繁琐的审核，连上钱包几步就能搞定。Ivy 呢，诞生于2017年，在芬兰语中的意思是幽灵。你可以看到它的 logo 就像一个幽灵一样。它从一个单纯的借贷协议成长成为 DeFi 借贷领域里边的绝对的龙头。如今呢 ，Ivy 活跃在以太坊、Polygon、Avalanche 等多条链上，总锁仓量 TVL 常年位居前列。到2025年 ，Ivy 占据全球DeFi 借贷市场的约35%的 TVL 份额，是 TVL 最高的借贷协议。它累计吸引了数百万个钱包的参与，汇集了数百亿美元的流动资产，日均借贷量和闪电贷的交易量均居行业前列。它的治理代币 AAVE 既是治理工具，也是质押的资产，市值呢长期稳居 DeFi 代币的前5。社区治理活跃度极高，巩固了它在去中心化金融生态中的核心地位。怎么玩呢？最简单的玩法，存币赚息，打开官网，连接钱包，在 Access to Supply 里面选择币种，比如说 USDT， 然后呢输入数量，确认交易，就能开始自动的计息了。现在呢，在主链上你存 USDT 年化利率可以达到 4.3%， 比很多银行高出好几倍。第二种玩法是抵押借币，如果你存入了 ETH 又不想卖掉，但需要稳定币投资或者是周转，就可以用 ETH 作为抵押借出 USDC 或者是 DAI。 新手呢建议保持低杠杆，最好在 1.5 倍以内，避免币价下跌触发清算。还有一种高级的玩法，质押稳定币 APY 可以高达到 9.3%， 这是进阶的玩法，也伴随着更高的风险。我们之后呢可能会专门做一期节目专门来讲解它。它的优势呢，对比于传统的银行，第一，它没有开户流程，全球任何人都可以用，没有最低的存款限制。第二呢，几十美元也能参与，利息实时的到账。第三，资产自托管，不用交给第三方去管理，支持多链。第四呢，是可以选择手续费低、速度更快的网络。它最大的风险就是清算，抵押品价格下跌到一定的程度，系统会自动卖出还债，利率呢也会随市场的波动而波动，收益可能快速下降。使用跨链版本的时候，需要考虑跨链桥安全性。所以，如果 Uniswap 是让你自由换币的交易所， Ivy 就是让你存钱赚钱、即用能借的全球开放银行。新手可以先存一点稳定币，感受一下利息，再慢慢学习抵押借贷的玩法。不过有人可能会问，如果我想投资以太坊质押，但又不想被资金锁住怎么办呢？这个时候就轮到了下一个选手 Lido。 第三站 Lido， 它是 DeFi 世界里面的基金公司，专门帮你做以太坊质押。过去呢，如果你想参与以太坊的质押，必须一次性的拿出32个 ETH， 还要把钱锁很久，普通人根本玩不起。Lido 把门槛直接降到了0，哪怕你只有 0.1 个 ETH 也能够质押，而且资金呢随时可取。当你在 Lido 上质押 ETH， 会立刻收到等值的 ST ETH， 这个代币每天都会自动的增加余额，代表你的质押收益，年化大约是在 4% 左右。更棒的是，你还能拿 ST ETH 去其他的 DeFi 协议再投资，赚第二份的收益。2020年底自上线以来， Lido 快速成长为全球最大的质押协议，截止2025年中 TVL 超过了226亿的美元， ST ETH 市场份额也超过了 30%， 稳稳占据以太坊质押领域的头把交椅。它的行业地位， Lido 是流动性质押的绝对的王者。 ST ETH 已经成为 DeFi 生态当中的第二大质押资产，仅次于 ETH。 它采用去中心化的多签治理，加上多客户端验证者网络，在安全性和去中心化程度上都处于行业的前列。
并且与几乎所有的主流 DeFi 协议深度的集成，让 stETH 在借贷、交易、收益聚合等场景中无处不在，稳固了它的核心地位。怎么玩呢？零门槛质押 ETH， 打开 Lido 的官网，连接钱包，输入质押的数量，然后确认交易，拿到 stETH。你还可以第二次投资 ST 的 ETH， 比如说存进 Ivy 借贷，或在 Uniswap 上做事，赚取额外的收益。第三是抵押借款，用 stETH 抵押借出稳定币，周转资金的同时呢，继续拿质押利息。它的优势主要是打破了32个 ETH 质押的门槛，资金流动性非常强，随时可用，深度继承几乎所有的主流的 DeFi 的协议，去中心化多签的治理，安全有所保障。它的风险呢，质押收益会随着以太坊网络变化而变化。智能合约虽经过了审计，但升级或漏洞仍有风险。在极端的情况下 stETH 的价格可能与 ETH 短暂的脱钩。如果说 Lido 是帮你参与以太坊质押的基金经理，那么接下来的这个 Compound 则是一个会分红的储蓄账户，存钱还能额外的送你股票。第四站 Compound， 它有点像带分红的储蓄账户，玩法和 Ivy 类似，都是借贷市场的巨头。但 Compound 最大的特色是，你在纯币赚利息的同时，还会额外的收到治理代币 COMP， 就像银行除了给你利息以外，还会送你一部分的股票。它和 Ivy 的不同点在于，它的界面呢更加简洁，利率的模式固定而且透明，新手可以一目了然的看到各种资产的存借利率以及 Compound 的奖励。Compound 上线于2018年，是 DeFi 借贷领域的鼻祖级项目。在2020年的时候，它推出了治理代币 Comp， 并通过空投激励了大量的用户参与，开启了流动性挖矿的热潮。2023到2025年期间，平台跨链扩展到了其他的链上 Polygon 还有 Avalanche 等多条链上， TVL 与用户数稳步增长。在借贷市场上， Compound 与 Ivy 并列为两大顶级的协议，合计占据超过 60% 的借贷的 TVL。 怎么玩呢？存币赚利息加上零 Comp， 打开官网，连接钱包，选择资产，比如说 USDC 存入，每天你就能拿到利息和 Comp。 拿到 Comp 可以投票决定平台规则，也可以在二级市场卖掉变现。它的优势呢，存款有双重的收益，利息加上 Comp， 界面也简单，利率透明， Comp 有市场的流动性，价值也非常可观，借贷市场稳定，历史的安全记录非常好。但是也有风险，风险提示是借贷同样有清算的风险， Comp 价格的波动大，奖励部分可能缩水，利率会随市场的供需而调整。你可以把 Compound 想成是 Ivy 的储蓄分红版，存钱不仅有利息，还有额外的代币奖励。前面的4个项目分别解决了换币、存借、质押和双重收益的问题，而最后一个 Sky 更像是整个 DeFi 版图当中的央行加上主权财富基金，它能帮你跨链的投资，自动寻找最佳的回报。最后一站是 Sky， 曾经的 MakerDAO。Sky 是 MakerDAO 升级重构后的新系统，不仅发行稳定币 USDS， 还会帮你自动的跨链投资，寻找最高收益的资金池。它就像央行印钱，同时用主权基金去全球投资，把资金放到回报率最高的地方。在去中心化金融的版图里边， MakerDAO 是无法绕开的名字。它是以太坊上最早被广泛采用的 DeFi 的协议之一，也是第一批真正跑起来的去中心化应用。你可能听说过它的稳定币 DAI， 一种去中心化发行、全球流通的稳定币，常年稳居全球稳定币排行榜的前列。在以太坊 DeFi 的生态当中，以锁仓量来计算的话， MakerDAO 常年排在第一位，并与 Ivy、Compound 一起占据了 DeFi 借贷市场 70% 以上的份额。更重要的是，它的治理模式和机制设计已经成为后续无数个 DeFi 项目的参考范本。如果说 Uniswap 是加密世界的交易所
Ivy 呢是商业银行，那么 MakerDAO 就是去中心化的央行，既能发行货币，又能调节市场的流动性。在一个中心化、风险频发的世界里边 ，MakerDAO 用代码和社区守住了去中心化的底线，也证明了开放金融的可能性。怎么玩呢？一键跨链收益聚合，连接钱包，选择自动策略，系统在以太坊、Arbitrum 等多链间可以自动的切换。它的优势呢是自动的帮你去寻找并切换最高收益的资金池，同时具备稳定币发行加上资产管理2大功能，跨链互通，提高资金利用率。风险呢是跨链桥安全性是重点的风险，智能合约可能存在漏洞，收益受市场环境影响比较大，波动可能很快。到这里呢，我们已经逛完了 DeFi 世界里边的5个巨头，他们就像5个部门共同组成了一个去中心化的金融王国。 Uniswap 证券交易所， Ivy 商业银行， Lido 是基金公司， Compound 是储蓄账户， Sky 是主权财富基金。在今天的内容里面呢，我们从使用门槛、核心用途、新手获利模式以及主要的风险4个维度，解析了5个最适合我们新手参与的 DeFi 的项目，并附上了各自的最新的 TVL 锁仓的数据。如果你是一个新手，我的建议是：第一，先用小额资金体验，熟悉钱包和界面；第二是逐步尝试不同的玩法，从存款、换币到质押、跨链投资；第三是永远记住，收益越高，风险也越高，只投入你能承受损失的资金。如果你是彻底的完全的新手，加密钱包都不知道是什么，都不清楚，建议呢先看看我们的加密星球入门课，里面会 step by step 的教你如何选择适合自己的钱包，如何买到你的第一个稳定币，比如说 USDT。 我也收到了后台的一些反馈，有人按照这个教程成功的买到了自己的第一个 USDT， 这个让我很欣慰。接下来呢，我们会专门介绍每一个项目，下一期呢，我们将深度拆解 Uniswap， 带你从零开始学会在链上安全的换币、做事、赚手续费，以及必须知道的避坑技巧。如果今天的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请点赞并订阅加密星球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后续的 DeFi 系列。也欢迎加入我们的 Discord 社区，吃瓜群众自治社，和我们一起交流，学习最新的加密玩法。我们下期见，再见。